命運就算曲折離奇，命運就算恐嚇着你，做人沒趣味，別流淚，三千更不應捨棄，我亦能一生永遠陪伴你。我也試過讀咗一個像是沒協助，在某年哪有少啲我哋兜過幾多夜澎湃，數錢了。一生之中彎彎曲曲我也要走過，有你伴我，給我熱烈地拍過，像紅日之火熱戀真的我，結伴行千山也定能踏過。人生啊，就是在做选择，知道吗？